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今天我和大家探讨一下咳嗽。咳嗽呀，是肺系疾病的主要症状之一。你像外感、上呼吸道感染、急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、支气管扩张、肺炎、肺结核等多种呼吸系统疾病啊，都会出现咳嗽的症状。中医《素问宣明五气篇》说呀，五气所病，肺为咳。《素问咳论篇》呢，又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之说，强调了咳嗽是由外邪犯肺或脏腑功能失调并居于肺所导致的。咳嗽呀，不只限于肺，但是呢，也离不开肺。咳嗽是指肺实宣降，肺气上逆作声，咳吐痰液而言，为肺系疾病的主要症候之一。有声无痰为咳，有痰无声呢为嗽。一般呢多为痰和声并见，难以分开出现，所以呢并称为咳嗽。咳嗽的病因呢有外感和内伤两大类。外感咳嗽呀为外邪犯肺，有风寒、风热、风燥的不同。其中呢风寒之邪侵入人体的呢，临床上比较多见。如果您怕忘记可以收藏、转发、关注，谨防丢失。内伤咳嗽呢，为脏腑功能的失调，有肝火、痰湿、痰热、肺虚等区别。它的病机为邪气干肺，肺实宣降，肺气上逆而发为咳嗽。外感咳嗽多为心病，起病急，病程短，而且呢伴有肺痿的表症，比如说发热、恶寒。内伤咳嗽呢多为久病，常常是反复发作，病程呢也比较长，可见其他脏腑的体征。临床上如果咳嗽每年发作3个月以上，而且连续2年以上的，并且呢排除心肺其他疾病引起的咳嗽，就可诊断为慢性支气管炎。慢性支气管炎呢，逐渐的就会发展成为阻塞性肺气肿，甚至成肺源性心脏病。尤其是幼儿和儿童时期呢，因外感及上呼吸道感染、肺炎咳嗽，迁延日久呢，实质物质反复的发作，可以转为内伤咳嗽，累及脾和肾，导致呢咳喘并作。我在临床工作中就调理过很多的咳嗽患者。接下来呢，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个病案分析，大家呢一定要认真听，否则这个视频你就白看了。有一位男性患者67岁，他就是在小学的时候，因为免疫力低下，经常的出现感冒咳嗽。每年的气候变化以及寒冷的季节他都会出现发热咳嗽、咳痰的症状，体质呢一直都不太好。近几年呢，因为年龄是一年比一年大了，咳嗽呢也一年比一年的加重了，而且还是反复的发作。来看诊的时候咳嗽、喘楚、咳白色稀痰，痰的量也非常的多。早晨起来的时候咳嗽的非常严重，而且呢吃饭也少，疲倦乏力。他的双下肢轻度的浮肿，舌淡、苔白、脉乳滑，是痰湿蕴肺之症。我用祛痰漱肺、止咳平喘的方式呢，给他调理了1个月，他的咳嗽咳痰喘楚的症状都有明显的改善。因为他的咳嗽病史比较长，肺脾肾的功能都俱虚了，我又用温运脾阳、纳气平喘的方式调理了2个月，他的免疫力增强了，所有的症状也都缓解了。随访半年一直都很好。咳嗽的患者一定要注意气候的变化，一定要避风寒。冬季呢，室内要保持空气的新鲜，避免吸入烟雾、油烟等有害物质。
饮食上要忌生冷、油腻、辛辣、刺激性的食物，一定要增强体质。中医呀有冬病夏治的说法，咱们呢可以在夏季的时候呢治疗咳嗽，增强机体的抗病能力。你像老慢支的患者呢，要避免诱因，以防复发。同时呢，要注意天气的变化，以防感冒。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我已经将具体的方式呢放在了评论区。如果有不明白的问题呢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或私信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